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 Andrea， 我是巨蟹座，血型 O 型，身高157公分。那我目前是在金融业服务，平常的兴趣呢，喜欢唱歌，然后还有玩音乐。因为我从小就开始学国乐，一直学到大学毕业。那我学的乐器是叫做扬琴，以前有会跟一些朋友啊一起去参加表演，所以这个是从小到大最喜欢做的事情。